要来把蛋的蛋壳都变不见。比如说像这一颗好了，如果你们可以看得到的话，这里面的蛋黄其实还是跑来跑去的状况，所以我们是把它的蛋壳弄到不见了。那就像我们刚刚说的，蛋壳里面它有很大的成分是碳酸钙，所以其实我们只要花一点点的时间，老师面前准备的这3杯呢，其实都是很洁净的东西。这个是平常妈妈在厨房里面可以找得到的白醋，这个跟这个是不同浓度的醋酸。这边2杯是已经泡了1个礼拜之后，这个是泡一般的白醋，这个是泡醋酸。你会发现，听起来好像都是很接近的化学东西，可是泡下去之后，怎么长出来一颗是透明的，一颗却已经变成好像水煮蛋了一样呢？其实主要跟它的这个酸的浓度有关系，有很强的酸，会让我们外面的这个蛋白的部分就变成像你看得到的水煮蛋了。可是为了让大家可以知道蛋壳是怎么消失的，我还是准备了3个不同的溶液，轮流丢进去，好看一下蛋壳开始不见的状况。好，所以首先第一个我们要丢的是跟这个最接近的，丢进去之后啊，如果你很想要把它的蛋壳泡到不见，要等一小段时间。好，第二个丢进去，我们来观察一下会发生什么状况。大家如果眼睛很仔细的看，你会发现第二个已经开始好像有很多的泡泡附着在蛋壳的上面，然后已经开始慢慢的往上跑。好，那现在我要丢第3个。泡白醋的这一颗，它泡下去比较久之后，才慢慢的有小气泡跑上来，表示其实它的浓度并没有这么高。另外的这2杯呢，你会发现它的气泡不断的在制造出来，而且很快哦，大概不用1个小时的时间，你就会发现这3颗蛋里面，它们很快就会先浮起来了，因为它的蛋壳很快就已经跟周围的这些醋酸开始做反应。好，当然经过了1个礼拜之后，就会如同你们所看到的这旁边这2杯蛋壳呢，已经完整的消失了。泡白醋的，它的上面还附着着很多小小的气泡，如果你把它捞起来洗一洗，这样子蛋壳就消失啦，蛋壳不见了。